好，我等一下讲点事情哦。这张纸啊，我会给你继续做。那我先讲一下评分方式，我教各位怎么评分。那现在第一件事情了，不好意思，因为他就很喜欢你，不知道你拜托小红是男的，不是女的。好，现在给各位看一下，你借我看一下。这一件哦，你注意看一下，请问一下各位好了。好，我固定600哦。这一件作品，请问他画了几个？6个，对不对？请问一下，他是这3个材质完全不一样，看得出来吗？这样子我就给他这3个分数都会给他用10分去计算。第一个是左下角那一格，请问10分，你会给他几分？如果7分，他就50分再加7，这样会算吗？然后我们等一下会给各位20分钟，你要分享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你有分享我才会计分，没分享我就不计分了。第2位，请看一下这一组，这一组的它是不是割了6个不同材质，对不对？看起来好像都是不一样的材质，但是不好意思，它全部都是同一个材质，因为它全部都是用刀片割的，了解吗？我们有另外一个单元，它就是全部给它割不同的质感，你现在全部都是。虽然看起来完全不一样，但是我认为它是一样。你这种叫做同材质里面的不同，但是我们这次评分会比较像这种评分，所以你要去想一下，这样可以吗？但是你的这个单元虽然我只记1分，但是我会给你10分，因为你这3个都是同一属性的哦。就像我今天再换这边好了，这一位，我说明而已啦。请问一下，这里面有几个可以计分？几个？3个，对，那个小老师，请问哪3个？完全跟我想的不一样。对，这3个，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我现在直接讲哦，右上角那个是树叶，然后它贴胶带，不一样。第2个眼睛用画的，第3个嘞，左上角那个跟左下角第1个跟立体的，事实上它3个是一样的。但是唯一比较特别的地方是，这位同学他做了一件事情，他做了什么嘞？这一个立体，它刚好符合我们构成的哪一个条件嘞？空间，它是唯一比较接近空间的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所以它算4个，我会帮他评这4个的分数，这样会不会？听得懂吗？像这一位，他也做到了什么空间？你班很特别哦。我想分享的居然是上课完全不吸引我的。对，你们看，这一位跟那一位，平常上课都会让我受不了，但是你们作品是我最喜欢的，蛮特别的。啊，你看那个平常很乖的，不好意思，不是讲你啊，平常很乖，你会发现他完全冲不出东西来。那个同学，你会发现每个人有他的特质啊，但是你一定要找对他的位置，好不好？这样了解讲意思吗？这是第一件事情的问题。然后你们班，我要非常感谢那个郑婷帮我做一件事情。郑婷，你搞不好？好，现在看那个做 pass 哦，你必须做一件事情，就是你们这一组的作业啊，你要传上去啊，因为我之前是希望你同学看一下上面啊，不然我讲你等下都听不到了。这边我刚刚跟焦老师做一件事情，就是上课里面呢有一个4月7号上课，你可以发现刚刚你3个部分呢帮你传上去了。那如果说你的照片你不喜欢的话，到时候就把它删掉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但是这个是做什么使用呢？你可以把照片移到你的小组里面去，这样可以吗？如果说第一组，吴念婷，你发现有一张照片刚好跟你有关，你就把照片放到里面，因为这样我会计分。因为现在是小老师帮你拍，除非你自己拍啊，我希望你自己拍啊，因为别人拍的你不一定喜欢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啊，我现在把那个作业格式全部把它建到上面去。那现在有一件事情，请各位这个一定要看，好不好？第2组，你注意看一下上次那个小老师的，我帮他建的什么东西，你有没有看到左边有一堆框框，对不对？那你有没有看到一个构成的说明？这个东西因为做 pass 它有资源，所以你只要在上面打字，它事实上会出现。这样就讲意思吗？那你要告诉我那张图到底说了什么事情？那刚刚郑婷不是讲说这个东西是跟我们第3个作业就是质感提到的校园拍一张照片，然后可以讲5张材质，所以你要把这5张材质
放到说明里面，这样会不会？这样我才知道你有缴交这个作业。每个单元会有2个作业，那我现在要把第一个构成跟比例的作业嘞，我会把它修上去。然后质感的作业，上一次有1张，今天要拍下一张，跟现在这一张，那这一张是2个人1张，这样有问题？阿忠，你做的不错的话，你有没有看到墙壁上面的，我就会帮你裱起来，这样了解吗？这样有问题，各位？各位真的超专注的哦。好，我们时间到11点半，然后剩下时间会给各位，好不好？那在给各位之前呢，请你先看一下上面，可以吗？哎，我再把这几个东西介绍一下哦。现在这个，请各位再看一下，这个会帮助你有一些构思。你刚刚不是用画的吗？所以我质感里面是用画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画的里面你要有大跟小的概念，好不好？它才会符合我们的要求哦。像这个也是，所以它跟色彩有关。那因为我们一开始介绍的构成有讲到这个，所以我们之后的单元介绍越多的时候，你就会把所有东西加进去。你那个我知道做很重要，但是你陪我看一下，我只要3、5分钟，我把它讲完，好不好？这边也是。然后美术教室有一些颜料跟颜色可以使用，你可以拿来使用。这个又是另外一种，这个应该是目前为止你没有用到的，你可以用现成或者把它拼贴上去。唯一第1组了，2号跟7号做到这样的事哦。这是用照片的，所以你会发现这个照片是过去，这个外观是什么？现在。但是它是一个概念，它是等于是2个东西拼在一起。像这个是过去的照片，这个是后面是现在。这个是什么？过去，外面。谢谢配合。没有这边理我。这边也是哦，过去跟现在。那现在这个叫做2个不同的什么照片跟空间裁剪，你去做比较。那也就是说，你去想一下。我美术课本里面有提到几个，像这种画的，但是我发现同学比较想画像这一种。我知道各位的能力应该非常好，但是你应该画一些比较不一样的哦。那像这种中学里面艺术也是，这是画的材质。今天他画的是画在什么材质上？对，所以画在石头上面跟画在纸张上面是不一样的。那今天会有回家作业，我会给你一个石膏的模型，请你要回去完成，好不好？那个石膏我都帮你灌好了，所以各位不要真的。那个石膏是做牙医用的石膏，非常高级，好，所以拜托各位不要浪费了哦。接下来这个，我们大概看一下啦，就是说你可以发现过去跟现在有些材质是不一样哦。那这个我为什么把它放到这边来？请问这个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？举手一下，这个黑色。CD 壳，它不是 CD 壳。有用过瓷片吗？比瓷片更早一点的叫做什么？磁碟。磁碟片啊，在100年前，你可以发现，他们认为应该有个东西，它可以投影到这个上面。请问现在出现了吗？出现了。有，你有发现投影机？这个出现了没？人可以在天空上飞，可以。但是这个是在1900年想象2000年的时候哦，这个出现了，哦，这个叫做直接喷上去，衣服就会出现。所以你会发现这个材质是什么材质？它绝对跟我们想象中的不一样。它把它喷完之后，这个衣服就 OK 就可以穿了。现在有哦，这个在水上走有没有？还没。有了，已经有了啦。像这个有没有？有啊。哦，这个有吧？在水上走的这个东西有吗？有。这是1900年那个时候他想象2000年会有什么状况？请问一下，这个有在哪里？啊？后面用什么？应该跟后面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后面这个。这个有吧？你会发现它是移动的。这个有吗？这叫什么？水陆两用车。水陆双用有没有？有，高雄有出现。这个有没有？这个有看到有，现在都有。这个现在有，车子可以开到水里面，不知道真的假的啊。好，后面这个呢，我们之后会介绍，好不好？那现在你应该还有6、7分钟的时间，那剩下的时间就给各位，可以吗？那老师先帮各位建立一下那个桌把子的作业量、作业区啊，请你现在把你的照片拍上去，请你往上传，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，各位？
这个。好，那现在时间给各位，然后那个，我们等一下11点半啊，每一桌至少要派1、2组出来分享，你的作业我才。